我叫红薯给奶奶送你都不中吗？走，咱一块儿。俺妈给这烤的红油，你吃点吧。从那会儿都闻着有烤的红油味儿，我正想闻闻呢。这不正对你的口吗？来，俺下来哈，我喂奶奶吃红油哈。我的天！你先喂俺吃吧，我这顶着年纪了，吃不着都中。你接了一些带，不叫你吃，知道吗？不要吃不沾，来我奶奶挖了喂你，奶奶挖了喂你，给你。真是不能碰见吃的，就像老子年的人。来，佛子哥给你挖点，来。那你自己挖着呗，挖一挖。咱又不要了。你挖呀。爸爸，你怎么回来那么晚？爸爸要忙工作呀。应该把住店你上一把，我走楼梯上。爷，你不要上楼梯了，你忘了吗？奶奶从楼梯上摔了下来。好了，我听你的。坐电梯。咱这也一见到也问你奶奶的，俺奶奶跟楼梯也翻下来了，见一个福。你这回来的怪事时候啊，红云刚好闻着味回来了吧？那必须的，鼻子长，是不是呀？干嘛嘞？干嘛？刚叫红云送我一这说的。小味咋样？有点咸好吃。还是不是？不是。那我就盘子担走。爸爸，来我端嘛，你在这给奶奶煮饭。中，长大了哈。这个感觉咋样？我说还是不能吃那些，吃多了吃那不够用也不真得劲。全在靠吃饭了，你知道没有？你不吃饭，你那骨头咋长哎？啊？你那晚上吃啥菜？有点新鲜的。不然你吃啥锅能有点苦了？哟，冬瓜炒肉，西兰花，还那个这啥菜？娃娃菜，还有你最爱吃的人造肉。谢谢你，辛苦媳妇儿。此生我何德能娶到这么一位善良、漂亮、又大方、又贤惠、又温柔的媳妇儿？好玩吗？赶紧看一会儿吧。我不给你带点帮忙吗？不用，去。爱你。行。这不对呀，这娃还呼噜脑过来，你说你给他看看。这娃子热，你都是脸那红啊。我一炒菜要新鲜。我给你拿啤酒要先凉凉。便秘才好了一点，这千万别再不舒服了。这来，你给凉凉，我晒会儿。我摸着不是很热啊，都光啃你闹人也是。这不还有点不带劲吗？凉凉再说吧。好了。加给他。哟，加一加哈。哎，你别找。这不好，等你把带着出去，完又挂着了，不让他出去，非得出去都不中。然后呢？不要喝了。俺妈小孩不带劲正常，俺正凉着嘞。来，哥哥。都有点少，37度啊！你这再不进入嘞，下人带着你跑又发烧了，给你带着去看一看。飞子，你爷爷在家哈，爸妈带着弟弟上医院看看你啊。好，你别给弟弟打针疼。行，上那看下医生咋说哈。好。你姐1岁多之前都没来过医院，你是3天2头的跑，也不知道抵抗力咋那差。这说明他给他妈亲，他知道他妈在上班嘞。啥面子嘛？这个点了，还有这么多人在排队看病，连屋都进不去。等会儿吧。哎，这会儿又给没事的人上。哎，妈，身体得差劲的，不能上楼梯啊，上楼梯栽。刚刚姐姐还提示，哎，对，我的嘴开光了啊！没事。你能不能好好看一会儿不？你爸真不靠谱啊！我好好看，来给我啥不干？你看后面都是他，也太快了，啥时候一发烧都带咳嗽，真是治气恶人。你哪知道呀？